新兵体检前夕，寡嫂竟要老公割手饮血给她治咳嗽，我连忙制止。手上留疤是不可能通过新兵体检的，更何况咳嗽吃药就好，拿血做引子完全就是迷信。寡嫂却倒在老公怀里哭得梨花带雨，我不过是想省点买药钱，没想到弟妹连这种醋都吃。老公不由分说的就在我肚子上踹了一脚罗芳书，你的思想能不能不要这么肮脏？大嫂也是好心，我强忍着腹部的疼痛，连拖带拽的把老公拉回了房。老公如愿拿到了入伍名额，寡嫂却突然得了肺炎，没几天就死了。老公伤心欲绝，晚上趁我熟睡将我活活闷死，你这个贱女人，下去给美兰陪葬吧。再睁眼，我回到了寡嫂要老公割手饮血那天，可我还没反应过来，老公就在手上割了好大一个口子，鲜血顺着缝隙一滴一滴的往下流。陆明峰疼得龇牙咧嘴，额头上冒出了不少汗，连忙叫寡嫂刘美兰进去拿碗。见我站着一动不动，瞬间就来了脾气。罗芳书，你一个女人能不能别那么小肚鸡肠的？大嫂这点小忙你都不愿意帮，信不信老子打死你？当兵上战场哪个不流血牺牲的？就这么点口子，老子能有什么事？娘们唧唧的，看着都觉得晦气。大嫂每天晚上都咳嗽，我也心疼的整夜睡不着，你能不能有点良心？说着就在我的肚子上狠狠地踹了一脚，腹部的疼痛蔓延至全身，连呼吸都变得困难。我才意识到我真的重生了，而陆明峰迫不及待地要割手，说明他也重生了。眼看着刘美兰接了整整一大碗鲜血当着我的面喝下去，甚至有一种挑衅的感觉。弟妹，你千万别介意呀，我身体要是有个好歹，明峰会心疼的。我内心一阵作呕，真是封建迷信害死人，连这种东西都信。上一世陆明峰最大的愿望就是去当兵报效祖国，为了入伍当兵，每天天不亮就起来训练，连数9寒冬也不例外。我理解他的辛苦，每天都去大队打听征兵的消息，直到村长告诉我，今年组织批下来的入伍名额不少，让陆明峰好好把握。然而寡嫂却偏偏要在新兵体检前夕整这么一出，我好说歹说，使尽浑身解数才把陆明峰劝回了屋。可陆明峰如愿拿到了入伍名额后，刘美兰却突然得了肺炎，没几天就死了。陆明峰伤心欲绝，半夜趁我熟睡想用枕头将我活活闷死。我惊醒过来，哭着求他放过我，可他却怒吼道：“你个贱人，害死了我最爱的美兰，你应该下去给他陪葬。”死后我才知道，这对狗男女早就勾搭在一起了，甚至刘美兰死前肚子里还怀着陆明峰的孩子。我这么多年一心一意的付出，成了一个笑话。手指深深嵌入掌心，我努力甩掉上一世那些屈辱的记忆，面带微笑道：“大嫂的身体要紧，你这么做也是应该的。既然你自己主动去作死，那我就成全你。”正当我准备进屋时，一个声音从远处传来：“这么大一个伤口，这辈子是当不了兵了。”说话的人是村长，想必他也看了征兵的注意事项，不然也不会这么说。我倒要看看陆明峰在知道自己这辈子都不能入伍当兵以后会有多么的崩溃。可陆明峰却完全不相信，以为村长在说玩笑话，哪有这种事？村长您老人家怕是老糊涂了。刘美兰也笑着开口道：“就是啊，伤疤是男人的勋章，怎么可能因为这点小事情就不能入伍了呢？我们家明峰那可是10里8乡体能最强的男人，多少人争着抢着找他干活呢？这体检还不就是走个过场的事？您老人家还是别操这个心了。”村长一下子被他们两个给说糊涂了，皱着眉沉思了一会儿，可我明明看到上面是这么写的呀，难道我看错了？刘美兰叉着腰，急急忙忙打断他的话：“村长，我看你是一村之长，才跟你客气的说话的，你要是再这么咒我们家明峰，我可就不乐意了。”陆明峰也一脸不耐烦，仿佛他已经在吃官家饭了。“村长，你要再这么说晦气话，赶明儿我办酒就没你的份了。”我站在一旁看笑话，无知的人就是这么无所畏惧，真话一个字都听不进去，只盲目的听从自己内心的想法，真是好言难劝，该死的鬼。村长被他俩气得连话都说不出来，拄着拐杖颤颤巍巍地离开了。刘美兰完全忘记了我的存在，挽着陆明峰靠在他怀里，一副胜利者的姿态。我只觉得恶心，狗男女真是天上地下独一份的贱，好在我马上就要离他们远远的了。凌晨3点，我起床收拾东西准备离开，留在这指不定陆明峰哪天就会对我下手。我已经提前给我爸写了一封信，就算陆明峰不同意，这个婚也离定了。陆明峰并不在身边，隔壁却传来陆明峰和刘美兰欢快的声音：“哎呀，你轻点儿，要是被弟妹听到了，人家听到了是要吃醋的。怕什么？我每天晚上都在他水里下药，这个时候他睡得跟死猪一样，咱们就算是在他面前做，他也完全不知道。讨厌，人家不要面子的嘛。”我的心脏一抽一抽的针扎般的疼，原来我每天晚上喝的水都是下了药的。
原来陆明峰每晚都去刘美兰房里，我却全然不知。要不是今晚的水我只是浅浅的抿了一口，怕是又要着了他们的道了。即便是重来一世，我也难以释怀。毕竟上辈子我对陆明峰是真心实意的付出，换来的却是他一次又一次的背叛。收拾好东西，轻轻带上门准备离开，可我刚走到门口，门边堆着的干柴却突然轰然倒塌。寂静的夜里，这声响显得格外的大，里面的声音戛然而止，我的心瞬间提到了嗓子眼。正当我准备拔腿就跑的时候，陆明峰的声音从身后传来，大半夜的，你想去哪里？该死，这下是跑不了了。就算是跑，陆明峰也很快就能追上来。我硬着头皮转过身，他不会已经发现我重生了吧？要是被他发现，怕是今天晚上我就没有活路了。罗方叔，大半夜的，你是不是想偷偷跑出去报警告我家暴？我就是今天踢了你一脚而已，至于这么小肚鸡肠的吗？我可是你男人，你要是毁了我的下半生，你下半辈子也别想好过。吃我的喝我的就算了，现在翅膀还这么硬了。还好他没有提重生的事情，我悬着的心也放了下来。然而下一秒就被连拖带拽的将我带回来屋。刘美兰袒露着半个酥胸看我的笑话，弟妹，你这又是何苦呢？我们这个家全靠明峰养着，要是没了他，我们两个女人在这个村里哪有立足之地呀？明峰，咱们还是把他绑起来吧，万一半夜我们睡着了，他偷跑出去告状，那就坏了事了。我紧紧攥着双手，内心的怒火喷涌而出，你们这对狗男女，趁我睡着行苟且之事，大哥在天上也不会放过你们的。刘美兰倒是一点都不觉得羞耻，当着我的面贴到陆明峰身上，你大哥死得早，我一个女人家家的，内心寂寞难耐，总要找个男人依靠吧。更何况明峰说喜欢我更多一点，你不过是他迫不得已的选择而已。我气得牙痒痒，巴不得现在就冲上去撕了这对狗男女的嘴脸，可陆明峰用麻绳将我牢牢绑住，我根本就动弹不得。陆明峰更是嚣张的不行，我告诉你，你的生死决定在我手里，别动什么歪心思，不然死得快。闻言，我不再做出任何反抗，毕竟好不容易重生，总不能又白白死掉。两人就这样在我面前行了一夜的苟且之事，声音此起彼伏的在房间里回荡，但我什么都做不了。第二天，陆明峰要去体检，他怕我跑了，把我们都带去了体检的地方，还让刘美兰寸步不离地跟着我。体检很快就做完了，可拿到报告还需要一点时间。陆明峰得意地向我走过来，本来我是想把你和美兰都留在我身边的，不过你昨天晚上的表现我很不满意，等我体检合格，我们立马去离婚，以后我身边就只有美兰一个人了。你罗方叔就是我陆明峰不要的一条狗，没有人会要你这个被抛弃的女人的。我冷笑一声，无知愚蠢的家伙，你就这么自信你的体检报告一定合格吗？陆明峰双眼猩红，怒吼道，我可是你男人，你就这么见不得我好吗？马上就不是了。我们两个人的争吵引来了现场其他人的围观，不明真相的人开始对我指指点点，这不是陆家那小两口吗？怎么还在这里吵起来了呢？这小罗也真是的，谁家娘们不盼着自己男人能好啊？就他在这里说丧气话。也是陆家小子脾气好，要是我呀，早就上去呼他2大巴掌了。败家娘们，谁娶了他都会气。就是我家那个要是能入伍啊，祖坟都冒青烟了。小罗还真是身在福中不知福，我被攻击的体无完肤，连还嘴的余地都没有。陆明峰，工作人员的声音响起，现场立马静音。陆明峰一个箭步就冲了过去，同志，那我什么时候去报到呀？我好准备一下。工作人员看了他一眼，冷声道，体检没过，你可以回去了。陆明峰一瞬间慌了神，不可能呀，同志，你们是不是搞错了？我每天5点就起来训练了，身体素质绝对过硬，不比任何人差。你要是不信，可以问问现场的父老乡亲，他们都可以作证的。工作人员耐心地跟他解释到，你的身体素质确实不错，但是我们的要求写得很清楚了，身上不能留疤，你手掌上那道疤太大了，所以不合格。陆明峰瞬间脸色煞白，双眼无神，根本不敢相信这个事实，整个人直接瘫软在地，嘴里不停地喊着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刘美兰跑过去跪在他身旁，明峰，这可怎么办啊？你要是不能入伍，我爸是不会同意我们2个在一起的。陆明峰愣怔地回过头，眼神瞬间变得凶狠，怒吼道，都是你害的我，要不是你要我割手饮血，我怎么可能会不合格？刘美兰慌慌张张地带着哭腔道，明峰，我不知道啊，我没有要害你的意思，我比谁都希望你能选上，都怪那个罗方叔，他早就看过注意事项了，但是他没有说，他故意的，一定是故意的。陆明峰气得发抖，恶狠狠地瞪着我，怒吼道，都怪你这个贱人，毁了我的前途，看我不打死你。我意识到不对劲，连忙拔腿就跑，然而已经晚了。陆明峰拽住我的衣领，
直接将我甩到了角落里，背部遭受猛烈的撞击，火辣辣的疼，根本就动弹不得。现场的人看到这架势，连忙躲在一旁看好戏。我想爬起来，可根本就没有力气去反抗。陆明峰将整个脚踩在我的手掌上，为了今天他特地穿的皮鞋，踩在手上格外的疼。我感觉我的手马上就要断了。你一次又一次的坏我好事，你这种心肠歹毒的人就应该死。反正现在我也入不了伍了，什么名声我也不在乎，我就是想让你死。刘美兰还在旁边煽风点火，就是要给这个小贱人一点教训，让他知道你的厉害，不然还想骑到一家之主头上，反了天了。闻言，陆明峰更是在我肚子上踹了好几脚，我感觉我了马上就要晕过去了。现场有人不忍心劝阻道，再这么打下去，打死了你是要坐牢的。一个大男人出了问题只敢打女人撒气，算什么男人啊？结果陆明峰扯下皮带一挥，就在人家脸上打出了一条血痕。你要是再多说一句话，我连你一起打死。看到陆明峰的架势，没有人愿意再伸出援手，都站在原地看着我挨打。我身上火辣辣的疼，全身都要散架了。我和陆明峰两世的夫妻，本以为这一世能够逃脱他的魔爪，结果两世都要死在他手上。我不禁冷笑，或许这就是我的命。敢打我女儿，你是要找死吗？围观的人见来衣着不凡，甚至还有3个星的肩章，纷纷让道给他过去。陆明峰停下了打我的动作，上下打量着来人。你说这贱人是你的女儿？怎么可能？她就一个重病的娘，2年前就死了，哪来的什么爹？说着还朝我爸啐了一口，一副不屑的样子。我的嘴里面全是血腥味，说话的声音都是有气无力的。他真是我爸，军区司令。我爸和我妈在我小时候就离婚了，由于我爸工作繁忙，根本就没有时间照顾我，所以我被判给我了我妈，随他回了农村。这些年我爸再婚，联系也越来越少，陆明峰根本就不知道他的存在。要不是我给他写信说我要离婚，他也不可能来这里。还好他来了，不然我今天就死在这里了。陆明峰一脸不屑的样子，你是军区司令，我还是元帅呢。罗方叔，为了演这出戏你也是费尽心思啊，还找了个人来扮演军区司令，你也不看看自己什么货色，你配吗？说着又在我的肚子上狠狠地踹了我一脚。你敢打军区司令的女儿，不要命了吗？这时警卫员也过来了，估计刚才是去停车了。陆明峰冷笑一声，在我爸脸上拍了2巴掌。我不仅敢打军区司令的女儿，我还敢打军区司令，你能拿我怎么着？刘美兰见事情不妙，连忙上去拉住陆明峰，但是他已经杀红了眼，根本就不听任何人的劝阻。我爸眉毛拧成疙瘩，脸上的神情越来越严肃。我知道这是暴风雨前的宁静，小时候我犯错，他就是这副表情，公然在公共场合打人，把他给我抓起来，让公安局处理。一声令下，陆明峰就被抓了起来，可他还是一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去公安局好呀，等下我就让他们把你们这群里全抓起来。都在这吵什么了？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方。此次征兵的首长来了，陆明峰使劲挣脱开警卫员的束缚，上去巴结首长，这群人冒充司令是不是应该抓去判刑啊？太放肆了，太不守规矩了，就应该判个10年8年的。首长脸色铁青，面对陆明峰的谄媚完全不放在眼里。刚刚就是你在这里打人。陆明峰有些心虚，解释到家里婆娘不懂事，我教训一下，还有这个冒充司令也该教训一下。首长根本就不理会他，径直走到我爸面前。司令员，实在是抱歉，在我的地盘上发生这种恶劣事件，我一定会严查的，还不快点把人交去公安局，搅得这里乌烟瘴气的，像什么样子？陆明峰慌了，支支吾吾的俩连嘴唇都在颤抖。司令，我不知道您真的是司令啊，我给您磕头了，不要让我去坐牢，我错了。见我爸没有任何反应，陆明峰又跪着过来求我。此时我被警卫员护着，根本不给他靠近我的机会。陆明峰头都磕出血来了，嘴上不停地求饶方叔，你看在我们这么多年的夫妻的份上，求求你让我爸放过我吧，我以后再也不敢了，再也不敢了呀。我冷眼看着他，恶人终究是有恶报了，学着他的样子在他的脸上啐了一口，这一切都是你的报应。就在陆明峰要被拉走的时候，刘美兰跑过来死死地护住他。我已经怀孕了，你们要是把他带走了，我的孩子生下来就没有爸爸了，让人民群众受苦，这是当官的应该做的事情吗？一句话激起千层浪，原本被这阵仗下的大气都不敢出的群众一下子就活跃起来了。我没记错的话，这刘美兰是陆明峰他大哥的老婆吧？哎呀，怎么能干出这种事情呢？真是伤风败俗啊！他大哥才死了3个月啊，陆明峰就把大嫂睡了，这成何体统？说出口我都觉得恶心。刘美兰也是个不检点的，
丧期还没过呢，就爬上了弟弟的床。陆家大哥怕是死不瞑目哦。陆明峰被议论的脸上难看，低声对刘美兰道：“有什么事情等我回来再说，当着大家伙的面你好意思吗？”没想到刘美兰瞬间就炸了，脸涨得通红，伸出食指指着陆明峰骂道：“陆明峰，你什么意思啊？什么叫我好意思吗？当初可是你自己半夜进我房里的，你说的那些要爱我一辈子的话现在就忘了，是不是因为知道了罗方叔有个好爹，你就上赶着巴结去了？我告诉你，你是我孩子爹，这是改不了，你认也得认，不认也得认。”陆明峰也不是个好惹的，闻言当场跟刘美兰吵了起来，胡说八道些什么呢？你是我大哥的女人，我怎么可能碰你？你肚子里的孩子也不知道是哪个野男人的种，现在还想让我当他爹？做梦！我陆明峰这辈子只爱罗方叔，不可能碰别的女人。刘美兰被他气到当场昏厥，倒在地上不省人事，通讯员赶忙将他抬去了医院，要是晚一点就怕出人命。陆明峰口口声声说爱我，但他的行动上却从来没有爱过我。他爱刘美兰爱了2世，爱他爱到要把我闷死，爱到重生后的第一时间就是歌手为他饮血表忠心。可是现在看着他们2个狗咬狗的精彩大戏，我突然觉得他也不爱刘美兰，他只爱自己。只要一切有利于自己的，就会顺着杆往上爬，而一旦不利于自己，就会立马抛弃。哪怕刘美兰已经怀了他的孩子，也会翻脸不认人，本质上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自私鬼。他还好意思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说爱我，他自己不会自相矛盾吗？他清脆的声音响起，我上去就直接给了陆明峰2巴掌，一巴掌为我上一世的惨死，另一巴掌为我刚刚差点被他打死。陆明峰脸上瞬间就出现了5个鲜红的手指印，半边脸都肿了。我一字一顿道：“你说你爱我，那刚刚打我的人是谁？”陆明峰脸上闪过一丝错愕，明显没有料到我会打他老婆。刚刚那是刘美兰这个贱人指使我的，我就是一时糊涂，你原谅我吧，以后这个家都听你的，顺带让岳父大人给我整个一官半职当当，我下半辈子也就舒舒服服的了啊！原来拼命的向我求饶，不过是有一个当官的梦呢，做你的春秋大梦去吧。陆明峰被公安局的人带走了，我的世界一下子就清静了不少。我跟我爸商量了一下，我去陆家把东西收拾好，就跟他去省城，让他在村口等等我。可我刚收拾好东西，门就被锁上了，陆明峰突然窜了出来。我一惊，他不是已经被抓走了吗？怎么会出现在这里？我生怕他做出什么不好的事情，警惕地看着他，手上做着防备的动作。你不是被抓走了吗？怎么突然回来了？陆明峰气喘吁吁，脸上的汗水都还没干，拉着我的手恳切道：“方叔，我知道错了，我们是2辈子的夫妻，你不能就这么看着我去死吧，2世的缘分不能就这么断了啊！”警察马上就追过来了，你跟你爸说一下，让他保我出去，我们以后在省城好好过日子。我知道你也重生了，不然你也不会做那么多异常的举动，求求你了，带我走吧。我正脱开陆明峰的手，既然他已经摊牌了，我也就没必要在他面前卖关子了，我们已经不是夫妻了，我找我爸打了证明，我们的婚姻关系已经结束了。你说的所谓的2世的缘分，就是你差点害死我2次，这种缘分我不稀罕，你留着给刘美兰吧。说着，我将离婚证明展开在陆明峰的面前，他一脸不可置信的样子，抢过离婚证明就撕掉，你想离婚那是不可能的，我还没同意呢，什么狗屁离婚证明都不算数。我冷笑一声，盖了公章的东西不是你说了不算就不算的，就算是撕了也依然有效，毕竟这只是个复印件，原件在我爸那里，我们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你自己好自为之吧。你现在去自首，好好改过自新，说不定几年以后就出来了，还有重来都机会。重活一世，我只想好好过我自己的日子，你不要再来纠缠我了。陆明峰突然疯了似的狂笑，脸上的神情突然变得异常恐怖。好好过自己的日子，我都要死了，你凭什么过好日子？既然你做的这么决绝，那就不要怪我不客气了。说着，陆明峰就拿出火柴扔到了屋外，火势瞬间就上涨，看这架势根本就不可能扑灭。我惊恐地看着他，你到底做了什么手脚？陆明峰掐着我的脖子，在我耳边轻轻说道：“没什么，就是在房子周围撒了点汽油而已。既然你不想和我一起好好活着，那我们只能一起去死了，说不定死了以后还能再重生一次呢，这样我们就做了3辈子的夫妻了。这种缘分别人求都求不来。”我内心一阵恶寒，真的是疯了，他想死，我还不想死呢。火势越来越大，我想出去，却被陆明峰像上一世一样死死绑住，根本就动弹不得。我没办法，只能想办法稳住他。明峰，你放我出去，出去以后我们就复婚，我让我爸给你安排个职位，我们好好过日子好不好？再不出去就来不及了，你不是真心想死在这里的是吧？陆明峰听了我的话，
眼睛瞬间就亮了起来。你说话算话吗？不会是想出去故意耍我的吧？我急得要死，再不出去就真的得死在这里了。怎么可能？我们俩是夫妻的情分，你还信不过我吗？只要你带我出去，我一定和你复婚。陆明峰沉思了一会儿，好，我给你解开。陆明峰伸手要给我解开绳子，就在我以为我能出去的时候，他却突然停住了手，反过来掐住我的脖子。你以为我就那么好骗吗？我才不会上当，今天我就是要和你死在一起。房间里笼罩着烟雾，再加上陆明峰掐着我的脖子，我的呼吸逐渐困难，连话都说不出口，一下子就晕了过去。再次醒来，我已经到了医院，爸爸在病床前守着我，见我醒了，连忙呼叫医生。我拉住他的手，我晕倒以后发生了什么事情？爸爸看着我叹了口气，陆明峰死了。我 B2A 惊，我还活得好好的，按理说他也是能活下来的呀。公安局的人到的时候，你已经晕倒在了地上，他们赶忙将你抬了出来。那个时候陆明峰还是醒着的，看不出来什么异常，但是无论工作人员怎么劝，他都不肯出来，嘴里还不停地念叨着要死就一起死，像疯了一样。工作人员想进去把他拉出来，可前脚还没踏进去呢，整座房子就轰然倒塌，一点反应的时间都没有。陆明峰被救出来的时候，整个人被烧成了黑炭，面目全非。我内心一阵唏嘘，完全没有想到这一世他会是这样的结局，不过也算是罪有应得了。我想了一下，这事至少得让刘美兰知道，毕竟她肚子里面怀着陆明峰的骨肉。我一边下床一边跟我爸说，我去看看刘美兰，您在这等我一下。不用去看了，她得了肺炎，今天早上就死了。医生说要是在省城还有一线希望，在这个偏僻的小村庄就只能等死。昨晚她发高烧，早上护士去看的时候人已经死了。我一愣，她这一世的结局我并不意外，毕竟割手饮血这种事情本来就是无稽之谈，怎么可能治好病呢？她要是早点去看医生，也不会落得这么个下场。封建迷信真的害死人。我回头跟我爸说，那我们回省城吧，这个地方没什么好留恋的了。回到省城以后，我开始专心准备文工团的考试，这是我一直以来的梦想。可惜上一世还没有完成自己的梦想，我就惨死在了陆明峰的手上。这一世我要好好珍惜这来之不易的机会。2个月以后，我成功考入文工团，日子一天比一天充实。重生后，我一直活在上一世的恐惧之中，生怕什么时候又死在了陆明峰手里。现在我在文工团里每天做着自己喜欢的事情，反而有一种不真实的感觉。因为这是得之不易的机会，所以我更加珍惜，每天天不亮就起床练琴。2年以后，我就成了文工团的首席。我站在属于我的舞台上，绽放出独属于我的光芒，这种感觉真好。